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不喜加布，今天继续给大家解说《鬼玩人》系列的第三集。之前的故事讲到了男主阿力在林中小屋中偶然发现了一本死亡之书，还误打误撞释放了书中封印的恶灵。恶灵十分强大邪恶，在斗争过程中，阿力被传送到了600多年前的中世纪。影片一开始，从天而降的阿力被一群身穿铠甲的战士团团包围，首领亚瑟王觉得阿力是敌军的同伙，便下令将阿力捆绑起来。随后军师智者捡起了掉落在地上的电锯，表情若有所思，觉得阿力像是死亡之书里所记载着的可以帮助他们斩妖除魔的英雄。阿力被当成了战俘，押解回了城堡，城堡里的居民都十分唾弃他们，其中有一个少女小白，她的大哥在战斗中牺牲，因此对带回来的战俘万般厌恶。她跑到了战俘的队伍里，殴打着阿力泄愤。一众战俘被带到了一个地洞前，亚瑟王说地洞下面关着恶灵，而他们将被祭奠给恶灵。第一个战俘士兵被强推了下去，片刻的寂静之后，喷出来鲜红的血液。吓得围观的众人接连后退了几步，这下阿力吓坏了，他极力辩解着自己的身份。战俘的首领亨利也在一旁证明着阿力并不是他的士兵，可是亚瑟王宁可错杀也不放过，还是把阿力推了下去。地洞下面阴森森，弥漫着白色的雾气，阿力还没有来得及平复气息，一个面目狰狞的恶灵就蹦了出来。一开始的搏斗中，阿力落入了下风，亚瑟王还下令启动机关，洞里唯一可以爬上去的铁链缓缓上升，两道钉墙朝中间聚集过来，锐利的钉墙将会扎死阿力和恶灵。就在岌岌可危的时候，智者从洞口抛下了阿力的电锯，阿力纵身一跃，以完美而又帅气的姿势接住了电锯。战斗力飙升的阿力很快解决了恶灵，还解下裤腰带缠绕住铁链，成功回到洞口。包括亚瑟王在内，众人都畏惧杀死恶灵的阿力。利用自己的威慑力，阿力放走战俘亨利等人。为了捍卫尊严，亚瑟王拔剑要和阿力决斗，可是阿力仅仅是轻松开了一枪，他的骑士剑就断裂成了两半。这时一只恶灵从地洞里爬了出来，凭借着手里的枪，阿力轻而易举将恶灵打了回去。随后阿力便享受到了上宾般的待遇，在三个漂亮妹子的伺候下吃香喝辣。智者走了进来，他告诉阿力只有死亡之书才可以让他回到未来，而死亡之书放在危机重重的墓园里。同时智者也渴望着可以得到书中记载着的彻底消灭洞下恶灵的方法，并请求阿力可以去取回死亡之书。就在二人商量讨论的时候，旁边一个侍女被恶灵缠身，警告着阿力不要妄想得到死亡之书，但是很快被阿力开枪击毙。出发前，军队给阿力打造了一只精巧的机械右手。到了晚上，之前误会了阿力的小白做了一件风衣，走到房间里给阿力道歉。夜深人静，阿力当然不会放过这道送上门的艳遇。在一番甜言蜜语后，两人缠绵到床上，发生了不可描述的事情。天一亮，智者等人就驾马带着阿力出发。在临近目的地的时候，智者告诉阿力只有天选之子的他才可以走进墓园，他还告诉阿力一段很长的咒语，再三嘱咐阿力在取走死亡之书时要念出咒语。随后阿力和智者分别独自骑马前去墓园，经过一片树林的时候，烟雾弥漫，还传出了惊悚的声音。胯下的小白马也不肯再继续前进，阿力感觉到了危险，赶紧调转方向往回走。他不停往回瞧，就像是有什么可怕的东西正在追赶着他，但因为不小心撞到了树枝，翻滚到了泥潭里，后面的东西依旧还在追赶着阿力。惊慌失措之中，阿力逃到了一处磨坊里，死里逃生的阿力瘫痪在了门口。夜色降临，阿力只好点火照明取暖。这时他猛地发现身后的镜子出现了异常的镜像，他扑了过去，砸烂了镜子。就在他转身继续取暖的时候，奇怪的事情发生了，破碎的每一片镜片都跳出来一个袖珍小人，数个小人开始合作戏弄阿力。面对犹如蝼蚁般的小人，阿力毫无应对的办法，他被制服并且被捆绑了起来。其中一个小人跳进了阿力的嘴巴里，阿力想呕吐出来，但却并没有成功。不得已，他只好喝下去刚烧好的烫水，随后传出来绝望的呐喊声，肚子里的小人被活活烫死了。可是这时更诡异的事情发生了，他的背部撕开了一道口子，长出来了另一个自己。阿力跑到了树林里，背后长出来的假阿力模仿着阿力的所有动作。僵持一段时间之后，假阿力分裂了出来，
趁着刚分裂出来的机会，阿丽一枪毙了假阿丽，随后用电锯将他肢解深埋到了地底下。做完这一切，阿丽继续骑着小白马深入墓园，这次他成功来到了墓园中心，也看到了死亡之书，不过是三本，智者从没有告诉他会有三本死亡之书。阿丽一脸懵，只好用排除法进行选择。打开的第一本是错误的，里面是一个有强大吸力的黑洞把他吸了进来。当他爬出来时，脸已经被撕扯得和面条一样长，费了好大劲才恢复了正常。在剩下的两本书中，阿丽不敢再冲动，他小心翼翼选择，但还是选择到了错误的那本。手才刚触碰到书，还没有打开，封面的恶灵就活了过来，张开嘴巴就咬住了阿丽的手指。一番对抗之后，阿丽才得以摆脱，把书甩飞了出去。只剩下最后一本书了，这本书必定是真的。可是这时阿丽却忘记了智者所教她的咒语，她只好随意念出了一段咒语。就当他拿起死亡之书的时候，天空发生了异变，一时间电闪雷鸣，周围的墓碑摇摇晃晃，最后飞射到了空中。地底下伸出来一只只枯手，试图把阿丽留在墓园，但一番对抗之后，阿丽还是成功骑马逃出了墓园。此时之前被埋的假阿丽破土而出，而且被恶灵统领附身，变成了恶灵王。当阿丽回到城堡的时候，智者责怪阿丽念错咒语，把地底下的亡灵军队给复活了。用不了多少时间，亡灵军队就会进攻城堡，夺走死亡之书，还会屠杀城堡里的所有人。可阿丽不管不顾，并没有留下来和他们一起对抗亡灵军队的意思。他要求智者立即信守承诺，用死亡之书把他送回未来。智者答应了阿丽。这时周围的所有人都对阿丽特别失望，觉得他并不是英雄，而是一个懦夫。就在众人纷纷散去的时候，从空中飞过来一只犹如蝙蝠一样的恶灵，把和阿丽有过一夜情的小白给抓了起来。担心会误伤小白，亚瑟王制止了士兵用弓箭阻截恶灵。阿丽就这么无可奈何看着小白被带走。小白被带到了墓园中心，恶灵王正在命令士兵挖掘坟墓，复活更多的军队。恶灵王将小白变成了自己的王后，整顿完军队，恶灵王就开始他们浩浩荡荡出发去攻占城堡。刺探情况的哨兵汇报亚瑟王，以亡灵军队的行军速度，两天后就会到达城堡的位置。士兵们陷入了惊恐之中，他觉得应该抛弃城堡逃到山里去。慌乱之中，阿丽站了出来，他鼓舞士兵们不要放弃，并且承诺会带着他们打败亡灵军队。恢复了信心的士兵们纷纷表示愿意追随阿丽，亚瑟王也答应会配合阿丽。阿丽先让亚瑟王派出使者去请求亨利带兵支援，随后阿丽把和他一起穿越过来的小黄车推到了城堡里面，后备箱里放着大量的化学用品，他用着这些东西制造出简易的火药，还和打铁的大汉把小黄车改造成了战车。为了提高战斗力，阿丽还临时训练了士兵，教给他们实用的近战技巧。城堡的布防也已经完成，一切准备就绪。在第二天晚上的时候，亡灵军队按时出现在了城堡外面。亡灵军队里兵种多样，分工明确，甚至连冲锋号的士兵都存在。面对亡灵军队的第一波进攻，阿丽命令士兵将弓箭上弦，并且点燃弓箭上的火药，接着耐心等待亡灵军队冲刺到城堡底下，万箭齐发，箭上的火药接二连三爆炸，一时间亡灵军队溃不成军，纷纷撤退。但很快还是从另外一个方向组织了第二次进攻，阿丽这次利用投石车抛掷火药，前期也是成功阻挠了亡灵军队无法进攻城堡。可是亡灵军队人数众多，当火药用完后，亡灵军队成功攻入了城堡，战斗变成了肉搏的白刃战。就在亚瑟王陷入劣势的时候，阿丽驾着战车冲了出来，局势一下子扭转。阿丽战车的所到之处都伴随着亡灵军队的鬼哭狼嚎，可是小白一身红衣挡在了战车前面，为了不撞死小白，阿丽一个急转头自己飞出了战车，战车也翻倒在地上彻底报废。没有意识的小白和阿丽纠缠在一起，此时恶灵王骑着马闯入了城堡里面，他的目标是先拿到死亡之书，守卫着死亡之书的是亚瑟王和一些士兵，可他们都不是恶灵王的对手。就在恶灵王觉得死亡之书唾手可得的时候，摆脱掉小白的阿丽出现了，并且一枪刺中了恶灵王，使得恶灵王不得不转身对付阿丽，两个人缠斗在了一起。在你来我往交手几个回合后，阿丽找准时机把恶灵王推向已经点燃的投石车，恶灵王变成火球被抛掷到了半空中爆炸，死亡之书再次回到了阿丽手中。此时亨利的支援赶到了，没了恶灵王的亡灵军队溃不成军，毫无战斗力，很快被消灭干净，小白又恢复了正常。原来水火不容的亚瑟王亨利冰释前嫌，两边的军队都在为庆祝胜利狂欢着。智者按照死亡之书所记载的方法酝酿出了一壶甘露，一滴甘露会使人昏睡一个世纪，只要阿丽饮下六滴就会在自己的时空里醒来。
在和小白告别后，亚瑟王派遣士兵把阿丽护送到了一处隐秘的山洞。阿丽自己用炸药堵住了洞口，随后躺到了修好的战车中。当一切准备就绪后，阿丽开始往自己的嘴巴里滴甘露。在这一过程中，她因为洞口的一些动静走了神，不小心给自己多滴了一滴甘露。时光飞逝，岁月如梭，当阿丽醒来的时候，身上已经长满蜘蛛网，700年都没有修过的头发和胡须使得她像一个野人。当阿丽爬出洞口的时候，她看到了破败的高大建筑，这时她才反应过来自己多睡了一个世纪。在阿丽绝望的呐喊声中，进度条走到终点，影片结束。鬼玩人系列的第三集一改前两集血腥恐怖的路子，取而代之的是新奇丰富的剧情。脑洞大开的导演直接塑造出了独特鲜明、种类繁多的小兵骷髅。喜欢的小伙伴们一定要去看看，欢迎订阅关注不喜剧，我是不喜剧的阿布，我们下次见。